一转眼成了灾民，什么东西都没有了，太难了。住这房子盖成胡同，结果发大水了，把房子淹了，里边几乎都全都淹了。到那前太不容易了，倒腾天中间不知道能不能用。 都不容易，都不容易。都说有人就有钱，这几年挺难的。本来寻思今年讨好挣点钱，结果在这租房子遇发大水，承受不了了。一转眼我成了灾民，从头开始了，又从头开始。谁又能管我？ 看看我们这个天灵河、木头水岸下边这个房子，这就是我在天灵河、木头水岸下边这个难民屯，这南京就是难民屯，这是受灾的地方。谁又能管管我？太难了！看看我好好的屋变成了这样，现在这从头开始，所有东西全泡了。好好的屋，老板娘变成这样。 全泡倒了，什么都没有了。本来这几年我就挺难挺难的，我做买卖我不好，当时村子更不好。看看这天河、吉村、难民村，如今变成了这样，看看我大爷这一点点把木头都铺好了，一点一点搬。 大家在这干活，我在这走走，你说这帮人乐。